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潘潘野湖之旅这个系列啊，很久没有录了哦。那想说也不行太偷懒啊，我们就好好下棋啊，我们就来复活一下这个系列。OK，那这盘棋我是白棋，对手是，对不起，我是黑棋，对手是白棋哦。一开始上来这手飞我很少见哦，但应该也不是什么大坏棋吧？我就顺势围一个。他这里已经飞了一个，我觉得我就这样子吧，我们就简简单单的把两边的棋子走好。我总觉得我不录影的时候啊，这个下棋的认真程度会稍微下降一点，所以呢，这个更新这个系列可能对我自己的这个练棋也有帮助哦。好的，下方哇，这个地方他直接打入，他是觉得他比我强很多，是不是？哦，右下角这个地方的确，他把这个含在嘴里是比较强的。那他这里一打入，那我现在应该还是采取攻击的姿态吧，只是怎么攻的问题啊。尖一个吧，尖一个吧，算是比较稳健的下法。飞的时候就不太想要乖乖的哦，不太想要乖乖的。例如说，有没有可能从这里给它碰啊、靠出来之类的？现在开始读秒。靠的话，它如果顶，我挡它一扳，好像我有点断不开吗？哦，可以耶，好吧，那就下这个吧。感觉乖乖的硬不太行哦。这个第一杆是二路扳，但它可能反扳。啊，就长吧，就长吧。不太知道怎么下的时候，就下的稳健一点。这样，这样，这就是我刚刚在算的哈，这切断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？那我应该就压出来，再压一下，那把这个拐住，这样这个吃这子变得很大哦。他下这个，那我立刻接呢？这我是不怕的哦。这样，这样我是不是可以尖？哇，哇，这有点一下看不清。尖一个，扳一个，让他接，扳一个，他接上。扳一个，扳一个，扳一个。这时候再尖，他接这个我双教吃。哦，这样吗？虎出来，他吃这一下我可以长，因为他叫吃我可以双叫吃，这只能接。
什么情况？他现在只能接这个吧？那我打得到这一下吗？八七六五四，这一下感觉说什么都要先打掉。他接，我如果度过，它会断在这。七六五四三二一，最后一次读秒。贴住，九八七六五四三二。那麻烦的是我这里有没有封住啊？哎，没办法了。九八七六五四三二。瞄准这个胯啊，九八七六五。这样的话弄成一个打结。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，还有2次读秒。这我可能就万劫不应了，因为我把这个吃掉之后，这整个白的没活。九八。这个他接上，我是死棋，但我这个我好像可以断。你提过来说我吃这个，吃这个。九。哦，还可以这样啊！那这太开心了。这颗已经完全不重要了哦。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。就说这煎一下呢？煎一下是把这颗吃了的意思。下稳一点吧。这个吃掉，吃成这样已经很开心了哦。他会把这个门掉吗？这颗棋子现在也还蛮重要的，因为这个里有点薄哦。他先把这个做活，那我是不是就压出来呢？这一下如果被打到是很不舒服的哦。八七六五四。哇塞，他给我打这一下，因为我这个，哦，我这个，对啊，我随便挤一下，这不可能有死活问题啊。九八七。先下这吧，9班。
啊，挂过来吧，不会下。这里应该还要再下一手，第一感是贴之类的吧？可是贴那一下也不会下，那就这样吧。这一下，那就顺势把这个围好，是不是？他这个冲断感觉没那么可怕哦，他还用偷看的，那就这样吧，顺势补。还是一直想切断我，那接吧就接吧，毕竟中间这一块也不是很厚。这是他的权利，逼过来，把脚围好。这个地方价值没那么大了哦，我自己第一感是不要把脚给围好。这一个我感觉就不能再忍了啊，不然就接一个吗？再忍一下。他要围中间，用这种方式围是吧？飞出来吗？先接一下，看他接还是尖。并比较少见哦，因为利用会比较多一点。还是想刺这一下。整个白棋还是挺薄的。这一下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我就搬呢？搬这个吧，搬这个他不太能断吧？他搬这一边，我就顺势吃这个。搬这一下，我有没有可能挤一个？啊，这个双脚是不是很好？那我就打这个，接一个，就接一个吧，不会下。长的话是这附近有一些引针的感觉啊，那就引针吧。引针完这个有机会可以断了，挑一个消它中间的潜力。有没有可能下这？慢慢来。有了这手棋，这个断就非常的现实了哈。那中间的潜力也被我消掉了。只是时控我应该也感觉也不差。
把这2颗吃掉。哦，他会怕。那他这里就围不起来了嘛。所以总而言之，上面这个地方跟中间被我破掉，我中间不要被攻得太惨，看起来是没什么问题。我现在靠一个，他应该不太可能下这个，我断，这又打一个，可以这样吧？哦，他断我吗？是这意思吗？他不断 ，what？这个他可能只有断才有办法拼了吧？他这个不断，我是不是有碰这个的棋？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。我接上。这战斗有点太难了哦，看不太懂。但应该我不要死光就行了吧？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。这样之后搬这几颗，看起来有一点点危险哦。这样，向上长，这3颗，不，它这个还没连出去啊，那这3颗已经要掉了。这里是一个打结啦，这有可能连吗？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这样吧，我觉得安全一点。就这样，先吃。这样我吃不掉它，我感觉也不会太惨。时间短了，来不及算。8、7、6、5、4。扑这一下，不能不理。我跑一个吧。搬这个，他如果不理我，打一下。这算不清楚哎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。算不清楚。这样已经是截杀了，我把这个截起来。哎，团这一下就死了。哦，是截杀，我在干嘛？啊，浪费一个劫财是吧？但这是他的劫财，好像还好。9、8、7、6。这里有问题，对不对？我接，他这2气4气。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
三二一，差一点超时。这如果我连过来，这个是死棋还是活棋？九八九连在一起。冲这一下感觉很大哦，跟他这个死活有一点关。这死活哦是什么回事啊？六看不清楚，四三二有可能会死哦，这有可能会死的。哦，他要下这个，好像这个也没有活。九对不对？那我就边打劫边杀。哦，没有，它是活的。那我在干嘛？它是活的。他现在下这个是活的，对吧？这扑进来没有用。啊，它是活的，但它必须做活。哎，就这样吧。它这里这样啊，那先煎一个看啊，左下角好像也没活啊。这要变成劫吗？这样有劫吗？这样我点挡过来搬死了，好像死了。八这看起来就清楚多了哦，不像这看不清楚的。九八七六挡住冲四挡搬死，就这样。这怎么下都死了吧？他挖一个再吃我这5颗，但已经不影响胜负了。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，剩最后这关还要跟我收吗？这应该不太用收了啦。这啥？吃？哦，他点是不是啊？有点呢。这是我下这他点，点我接他过来，我冲回去。哦，没得接，没得点，没得点。刚好这里有一个冲，我没得点，吓死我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，点一下，时间到了。好，谢谢指教。这盘棋大概就到这边，我们来看一下决议吧。
前面这些我们胜率下降比较多的地方来看一下，这个到底怎么下，对不对？这搞不清楚。这地方胜率都下降比较多，胜率波动大的地方我们都看一下。也是推荐大家，如果你们复盘的时候也可以这样子看哦，挑这些，为什么我这里胜率下降这么多？来看一下，像这种对我来说是快棋啦，所以总是有很多地方是搞不清楚的。哦，他觉得胡好一点，是不是？有可能。那后续这里也是被搞出一些问题嘛，所以胡好一点是有可能的。这个呢，应该接是不是？接是什么情况？接是一个弃掉的情况。OK， 这里呢，这应该打这里，这一下就已经是几乎是转换了哦。那这样应该是我已经不好了哦，我应该已经不好了。对啊，我只有17%，这里是怎么回事？哦，这我应该直接铺。哦，铺进去是一个所谓摇头节的状态是吧？就铺的话，他吃我这个就吃他这个，他找劫他吃回来我就吃这一个，所以只要一铺进去，其实我已经连走了，我不需要在这边找劫财。原来是这个样子，哎呀，这个棋形也是算是严重的失误哦。我那个时候长跟尖两个都在想，果然还是长的形状好，长的形状好。接吗？不要让它这个有打的后续，我把这个打看的没那么重要。哦，先长这一下，这颗就不救了。OK， 就不把这个当成攻击目标。先飞一个威胁左下角 ，OK， 并不好，要用跳的。并是那时候有没有想强调他这里的一些连接的问题哦？那为什么他这里下降那么多啊？这手棋吗？他这个是不是应该下面这个跳啊？我们也看一下白棋吧，是不是应该下面这个跳？哦，直接冲断了，他应该直接冲断，他没有把握住冲断我的机会啊。那这里我的时控就领先了。这里挡右上角应该是还 OK 吧？真的是，因为现在中间不好围，那上面他逼过来，可是左边也是3路，所以上面这个边也小，我就回头把自己守好。这个棋本身也大，那也厚，所以应该后面就没有什么大问题。这个看一下好了。这个棋我那个时候真的很想有点就是往外面想要反击。那看来这个尖还是对的哦。那后面就是挺顺利的啦，基本上我还是这时候我有感觉我应该是蛮好的，所以我就选相对安全的下法，有没有？相对安全的下法 ，OK， 那就这样子拿下了哦，就这样拿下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